大家好，咱们今天要聊一个让可能很多加拿大人都感到不安的一个话题，就是加拿大的经济衰退。你可能会想啊，一个拥有如此丰富自然资源、领土庞大的国家，怎么就会陷入到经济的困境当中呢？咱们说好的枫叶国，怎么就突然变成了落叶凋零、入不敷出的局面？而且，这个小土豆所领导的加拿大，显然不是把这个事情搞得更好，反而是越来越糟。所以啊，让我们从这个困境说起，看看加拿大的经济目前到底出了什么问题。大家好，我是加拿大的持牌移民法律顾问石景森，这里也是我的移民留学频道，欢迎各位关注，也希望各位多多点赞、评论加转发。每周啊，我都会跟大家分享移民留学的干货资讯，大家可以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来做个免费的移民留学评估，也可以和我做1对1的沟通。如果是回溯到几年前，加拿大的经济看上去依旧是繁荣的，它资源丰富，还是著名的能源出口国。但是从2020年开始啊，加拿大国内的生产总值啊 GDP 就开始增长停滞了，人均的 GDP 甚至是以每年 0.4% 的速度下降，已经变成了全球50大经济体当中最差劲的之一个国家了。即使你是经济盲啊，也能感觉到这事是有问题的。那么是什么导致这一切的崩塌的呢？如果我们只是从外国来观察，加拿大的经济似乎依旧坚挺。多伦多证券交易所仍然是全球第7大的股票市场，加拿大在世界各国中也依然被视为富裕的国家。但问题就在于，一切的坚挺不过是表象。实际上啊，加拿大的经济每个部分都在崩塌，工资增长停滞，物价飞涨，尤其是房价更飙升到离谱的水平。目前啊，加拿大的商业投资在过去几年中持续萎缩，大公司纷纷停止扩张的脚步。也就是那些曾经看好加拿大的经济的投资者啊，现在也在冷冷的观望。如果这些听上去还不够糟糕的话，政府的支出却在飞速的膨胀，财政的赤字啊，就像滚雪球一般越滚越大。那加拿大的国债几乎成了这个小土豆政府的标志之一，它似乎对借钱花钱的艺术情有独钟，而如何对产生财富这件事毫无兴趣。那说到这里，我们得聊聊特鲁多和那群左派的朋友们。他们的政绩可以用一句话来概括，就是我有一种解决所有问题的方法，那就是不断的加税和发福利。看看这个国家现在的样子，过度的社会福利、松散的移民政策和经济管理上的灾难性决策，把加拿大变成一个负担沉重的国家。特鲁多政府的税收政策啊，就像是对老百姓和中小企业施加一种财政酷刑，每挣1分钱都要交上一堆税款。这个逻辑就很简单，你越努力，政府收你钱就收的越多，最终很多人就不禁开始问自己了，那我干嘛还要努力工作呢？那咱们再来看看他的移民政策。这个特鲁多的政府这几年是大幅放宽了移民的门槛，几乎只要是你能来到加拿大，就能够找到方式留下来。那你可能会想啊，移民不好吗？新鲜的血液能带动经济的发展呢？但问题是啊，特鲁多的移民政策可不是冲着吸引高技术的人才，而是接收了大量的低技术工人，甚至是难民。那结果是什么？一边是技术比较低级、无经济贡献的这种群体大量的引入到加拿大，另一边是工作岗位跟不上，工资涨不上去，房价却蹭蹭蹭往上涨。很多人甚至开玩笑说啊，现在的加拿大的房市就像一场没有尽头的拍卖会，最后的赢家只能是从海外带着大把钞票过来的富人，而普通的加拿大人只能站在场外羡慕的观看。再来看加拿大房地产市场，这是一个经典供不应求的案例。你可能不知道啊，加拿大近些年来涌入了近100万的新移民，房屋供应却没有跟上。那特鲁多政府对于房地产市场的管理简直可以写成一本反面教材，一边是放宽移民政策，另一边却在盖房子的问题上拖拖拉拉，甚至根本没有考虑到增加需求。于是乎啊，房价一路飙升。那到了今天，很多年轻人想买房就变成了一场白日梦。你上班累死累活，结果发现挣的钱刚刚够交房租，更别提买房子了。买不起房啊，负担不起生活，那幸福感自然也就直线下降了。有报告指出啊，加拿大的年轻人的幸福指数已经降到了世界的第58名啊，什么概念？跟厄瓜多尔差不多了。这就不禁让人感叹了，加拿大曾经是个明星国家，现在居然沦落到和一个南美国家并肩的地步了，真的让人无语啊。此外呢，加拿大的贫富差距也在迅速的拉大，最富有的人是越来越富，底层的民众却挣扎在生存线上。你可能会问啊，难道加拿大不是讲究平等的吗？别急啊，这个特鲁多的解决方案是发福利，他以为通过花钱就可以解决问题。
然而这样的福利政策只会通过制造更多的依赖，而不是激励这些人们去努力的工作呀。贫富差距没有缩小，反而是加大了，资本迅速累积到少数人的手中，而普通家庭只能在不断上涨的物价和工资中挣扎中求生。那其次呢，是加拿大的经济结构严重失衡。加拿大长期以来都依赖于他们非常丰富的自然资源，石油、天然气、木材、矿产，这些简直听上去就是上天的恩赐啊。那问题是，这样的资源，这样的这个天赋异禀，也让加拿大的经济结构过度依赖于出口。而如今的情况是，加拿大能源出口产业在国际市场上却显得步履蹒跚。明明是有着丰富的石油储备，但是由于加拿大国内的政治和环保政策的这种僵局，能源管道铺设这个项目迟迟无法推进，石油出不了口，只能输送到美国去提炼，而加拿大本身炼油这个能力还不足。很讽刺的是，加拿大石油的价格比美国卖的还要贵，资源国自己都买不起自己的资源，那这是多么荒唐的局面呢？那更重要的是，加拿大对这些资源的出口管制也非常严格，特别是对这些水资源的控制几乎是受到禁令一般的限制。看似手里握着丰富的资源，却在全球化的竞争中节节败退。国际大公司不愿意投资到加拿大，企业的投资信心也被政策的不确定性和繁重的税收吓得四散逃离。经济的骨干力量向企业投资萎缩，民间消费疲软，这都让加拿大陷入到经济黑洞里面，难以自拔。加拿大的其他基础设施也是一个大问题，很多公共设施和交通系统老化，政府却选择视而不见。一个如此发达的国家，为什么连基本的公共设施的维护都做不好呢？答案是很简单的，因为特鲁多的政府把所有的精力都放在了政治正确之上，而不是去解决实际的问题。像什么毒品的合法化、泛滥的社会福利、不断吸纳的难民，那些努力工作的加拿大人，他们每天都在为自己和家人拼搏，却还要眼睁睁看着纳税人的钱每天花在为难民提供的豪华食宿上，吃的比普通居民都好。可是政府为难民买单的说真的不论你资源多丰富，经济多强大，这样的政策实施下去，任何国家都得垮。问题出在根本上，加拿大经济正在被慢慢的所谓政治正确所掏空了。咱们老话说达则兼济天下，穷则独善其身。加拿大自己都成什么样了，还想着接济别的人呢？我认为特鲁多的这些政策是经典的白左思想，左手压税，右手发福利，最后好事都是他做的，名声也是他拿的，但问题绝不是他自己创造的，而这个钱是一定要纳税人出的。因此我觉得特鲁多的确可以算作一个精致的利己主义者，他的一些行为本质上都是慷他人之慨的伪善。当经济陷入停滞的时候，不思考如何振兴经济，这和头痛医脚有什么区别呢？最后落成这个局面。那么加拿大该怎么办呢？那加拿大现在的经济情况还有救吗？很多专家认为加拿大并非无可救药，只要采取适当的措施，还是可以摆脱困境的。首先，加拿大必须正视全球局势的变化，全球化正在退潮，保护主义正在抬头。作为一个依赖全球贸易的国家，加拿大必须制定新的战略，提升本国产业在国际市场上的竞争力，尤其是需要大力发展人工智能、清洁能源等高科技产业，这些是未来全球经济发展的关键领域。与其继续依赖自然资源，加拿大更应该注重科技创新和产业升级。其次呢，加拿大的财政政策也需要进行调整，政府应该把更多的资源投入到教育和技能的培训上，增加劳动力的市场竞争力，而不是继续的发福利。这不仅能帮普通的加拿大人适应未来的市场需求，还能够提高整个国家的生产力，避免陷入到低技能、高依赖的恶性循环当中。再有加拿大需要更好的管控房地产市场，政府必须推出有效的政策，增加房屋的供应，控制房价的上涨。与其让房市继续成为富人的游戏，不如给普通的家庭更多的机会，让他们也能实现买房梦。住房的问题不仅仅是一个经济问题，它直接关系到社会的稳定和民众的幸福感。如果这个问题得不到解决，加拿大未来的社会矛盾将会更加尖锐。最后加拿大必须对移民政策进行全面的改革。吸引移民是件好事但是必须要有选择的吸引高技术人才，而不是一味的接收那些低技术工人和难民加拿大需要的是那些能为经济发展做出贡献的人，而不是只会拖累社会福利系统的负担。政府也必须加强对移民的管理，确保新移民能够融入社会，
创造价值，而不是成为国家的负担。总的来说啊，加拿大的经济衰退并非无可挽回。这个国家拥有丰富的自然资源、强大的教育体系和全球最好的贸易伙伴之一——美国。只要政府改变现有的错误政策，专注于提升生产力、推动科技创新和解决实际问题，而不是陷入政治正确的泥潭，加拿大完全有能力重返全球经济的巅峰。当然，前提必须是特鲁多要停止他那套加税发福利的套路，开始认真的考虑如何创造财富，而不是只通过怎么分配财富。如果再继续这样下去，枫叶国恐怕就真的会变成一片落叶，随风飘散了。好了，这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我是加拿大的持牌移民法律顾问石景森。如果你想咨询移民留学的问题呢，欢迎扫描这屏幕上的二维码，让我们为你做个免费的移民留学评估。如果你有更多的问题，欢迎随时留言咨询我们。记得点赞、评论加转发，这对我们真的很重要。谢谢各位了，我们下期视频再见。